肥呀！哇！哇，你看大肉。哎哎嘿嘿嘿嘿嘿！哇，好。现在我们把这个肉整个抠出来看一下。长这么大，真的需要好多年才能长出来这个大螺儿。哎，哇，哇，哇，这个肉太结实了。哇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看一下哦。哇，不好拽。太结实了！天哪，哇，这大肉哦，哇，哇，这大肉啊，好大好大！哇，那什么呀？那是个大珍珠吗？这不是。哇，天哪，好大的肉啊！这肉也把它切吧炒了吃的。哇，这么多颗珍珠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哇，好多珍珠啊，个头不大，但是真的感觉好漂亮哦。哇，你看，漂亮吧？哇，这是做成项链、耳环，什么都可以了。哇！